你过生日还是肥牛过生日？肥牛啊，那不就对了。今天是肥牛的生日啊，刚才我就向媳妇提了一点点小小的要求，想让今天的饭菜丰富一点，结果就被他怼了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，你看像两小傻子。今天过的是小肥牛的两周岁生日啊！为什么我们平时都说他三岁呢？因为我们这边都是讲虚岁的。就比如我媳妇儿，明明属猪的，心里明明26，但是他虚岁已经27了。这就是你们心心念念的柳心如，我亲爱的小演员呢。Hello， 我是如如。还有这个小二傻子刘康乐，丈母娘发来贺电。妈妈，哎，我的宝贝。这早就回家了。现在我嫂子已经来了，我们准备去县城买一点硬菜，等一下所有的亲朋好友都要为我小肥牛过生日。我哥还没来啊，可能就准备贺礼去了。听到贺礼看你给兴奋的，别笑，皇冠会掉。走了，出发买菜去。到了，就是这条街，这边全都是卖蔬菜的，那边还有一个海鲜市场，我们先去海鲜市场去整点硬菜。硬菜坏了。你个大脑包的。今天家里有经费啊，然后给钱的时候你就不用跑了啊。来，我拎东西。嗯，再打点多少钱？一点水。聪明啊，每天一个买海鲜小技巧。干嘛到啊？我得放水肚的。放水。哦，我得睡着。这雪白的鱼16块钱一斤，这毛贝13.5块一斤，这也不知道叫啥，所以我们没有买。又拿了两个紫菇，大家都爱吃这个。好嗨哦！13一斤。夏天相对于其他的季节，海鲜比较便宜一点，也只有在这个季节，我媳妇才会舍得买一点。花了170块钱买了一大袋海鲜。超市买一点那个肉，因为我刚才找了半天，我没找到卖肉的在哪。你不动还搭着还？搭着还？两个人不够打，赶紧跑起来！注意前面路啊！撒丫子开始奔了。我这风好大呀、啊，今天的。不是说台风没了吗？台风可能今天知道我们家小肥牛过生日，不好意思了。昨天晚上小华还怕来台风来的时候，把我们家车给泡了，说我们家车现在还欠着贷款呢。这师傅怎么这个？再来超市买点牛肉，几块？嗯，我这儿那个白丝，再来点配菜。又买了一块我们家乡的特产素鸡饼。一个35块的。这雨下的太大了，东西都买好了，回家。真的吗？上车上车。扔什么？哎哎，快快快！我的小明星已经来接了。我扭扭啊！来了，赶紧走，快点，我们回家了，快点走走。回家回家，下雨了。宝宝过生日了，今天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老弟也来了啊，摆个 pose 来，给你找个对象。小姨和小姨夫也来了，买个菜花了整整3个小时，现在全员已经就位，准备做饭。小肥牛的生日宴会即将开始，清理一下紫屋。全家出动了，你在这干什么？去哄哄弟弟去。你要学做菜啊？此屋已干净，请自觉脱鞋，后果自负。刘心如已警告。乖乖，给他看手机看的。今天是你生日，知不知道？今天是小肥牛的生日啊，一年也就这么一次，放肆的让他玩一玩吧。这雨啊，越下越大了。我媳妇刚才还提议啊，要在外边吃，说有吃宴席的感觉。我怕这饭菜没吃几口，这雨水都快喝饱了。大哥去接大嫂去了。大嫂就接大哥去了。哎呦，大哥来了。他带丽萍来的。我打一个。现在全员才算真正的到齐了。我说俩姐姐有不干净吗？红烧牛肉。红烧蛏子。红烧大虾。别掏口袋呀、啊！别掏呀、啊！素鸡饼也上了。展这个，来，在这里插播一下，就是我儿子过生日以外的事，就是我这个弟弟啊，最近失恋了，老伤心了。就是大家有没有什么合适的看上他的，给我发私信啊，扎了。这除了有点黑，其他是没有毛病的啊，这都变成老光棍了，马上。别害羞啊，老弟，有啥要求说。麦克风要求，这溜不溜？1.8米的大个啊，这要求也太那个啥了吧？大家如果有喜欢老弟的，可以私信我一下啊。牛牛，嗯，你的生日宴会开始了。给外婆的，静下心坐。都倒车了。不要让新闻也成，新闻也采访了。轩然又订消防。那我该吃不吃啊？放上，出去。
我哈从妈妈身上。蛋糕给他上啊。等一下吃完饭呀、啊，不要急啊。自美家吃多少？这里有啥？哎呦，搞他搞的。杯子高了。快点快点，给你一个惊喜来。小梅牛过生日，我还有惊喜啊！把碗刷了。我刚刚说那都不好意思的。人家都说你太胖了，要减肥，赶紧去干点活。这碗是不是有点多了？不懂，人抠多尿怎么隆啊？太胖你要减肥，每天来我们家混吃混喝的，也不知道减肥。你也开始嫌弃我了啊？把帽子给戴上。唱生日歌，刘心柔，唱啊！帽子都给他、哎，不可以用手来。我们再说中文吧，英文我也听不懂。哇哇！关灯关灯关灯！开开开始，来！哇！北京已经开骂了。没了，开灯。蛋糕由小栏杆开始切，这孩子在等呢。肥牛，你要吃。又有点激动的，又开始激动了。你看，今天肥牛最大啊、哦！第一块给肥牛，那这是你的牛牛，吃。这孩子也不知道咋是，馋了吧？给二，给二。哦，阿王似的嘞哈，好吃，点点头。哦，真棒！哎，别表示。你看这人啊，来来来来，啊，喝多了。不习惯姐姐喂的。这帽子好看吗？剩下的拿给小鱼他们吧。这两块给谁的？送一下给旁边邻居家的孩子是吧？对，经常给我们家送蔬菜呀、啊，给他送点蛋糕给他们家小孩吃一下。来来，行了，捧好了啊、哦，别掉了，来。你来放。这丈母娘养的小狗，我媳妇儿到哪它跟到了，因为也是我媳妇儿喂的。我记得有小姑娘。来啊，来说。鼓起来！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大家有什么好附近身边有什么野族的呀？你说、啊，单身的小姑娘记得给我弟介绍一下啊。还有我们家小花真的是太胖了，要减肥了。你看见没有？天天来白吃白喝。再见。